谢英，你这阉人，我诅咒你这辈子不得善终，所爱皆是。可惜啊，本都生来冷血无情，谁都不在乎。阎罗殿前，记得向判官多诉2句苦，本都等着。9千岁，国师又参你一本了，这个月第30回了，奏折里骂了您整整800字啊！哦，还有长公主送来喜帖，邀您见证她与国师3日后喜结良缘，2人夫唱妇随，合起伙来气您啊！死对头貌丑无颜矮冬瓜，死对头的未婚妻身娇体弱短命鬼，哼，都那样令人厌恶。哟，9千岁昨夜莫非去刨了乱葬岗啊？哎呀，这一身的尸臭味，天底下哪个女子敢嫁与你呢？哎呀，你看我这脑子，忘了，您是阉人，只能孤家寡人一辈子，不像我要娶长公主。没事儿，记得来喝喜酒啊！国师大人既知要成婚，便该熄灭，万一喜事变丧事，长公主可要守寡了。不过旁人是夫妻双双把家还，你们倒是有机会双双下黄泉。喜酒不一定喝，吃席本都一定去。长公主，长公主啊，听说那东厂督主又血洗了谁家满门，真是块难啃的狗骨头啊！我叫江心媛，因着自幼眉心殷红，体弱多病，被断言是与观音有缘之女，虽被送往皇寺隐居，为江山社稷而礼佛祈福，说好听点是为俏生生的小菩萨，说难听点就是命不久矣的病秧子。直至父王驾崩，幼弟尚小，朝中官宦当道，为避免9千岁一家独大，我不得已牵制周旋，女扮男装，成了世人眼中貌丑无颜的国师大人。初9，哼哼，谁又能想到谢英的死对头跟死对头的未婚妻竟是同一个人？皇姐，你倒这样自己嫁自己啊，不会露馅吧？放心，这场联姻呢，是为了让国师能够名正言顺地插手皇室之事，帮你在朝中站稳脚跟。往后我以国师身份辅佐你这小皇帝，谁敢欺负你，皇姐手撕了他。哎，好耶，又有就是皇姐的腿部挂件。本都又怎会让死对头的婚礼顺利进行呢？没想到本公主就这样草草出嫁了。若我只是寻常人家的千金明珠，应当能寻得一位如意郎君，而非像现在这般为了辅佐幼弟而自导自演，嫁给女扮男装的自己。说起来，那谢英虽是阉人，却生得极为好看，只可惜美人都是带刺的，毒得没边了。谢英，你居然敢劫本公主的花轿，就不怕东窗事发，人头落地吗？长公主，此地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，本都就算将你一箭穿心，抛尸乱葬岗，阎罗怕是都不敢多说半句。你若想活，就听本都的，懂？哼，吓唬我！本公主告诉你，你别乱来，本公主宁死。江心媛，糟了，我没想死啊！哎，9千岁，这小姑娘一坠崖没摔死，倒是摔成个活死人呐！哼，1个月，她若是醒不来，就将她装到棺材里，火葬烧了去。夫君，夫君，9千岁，这小姑娘是受了刺激失忆了，加上雏鸟效应，会对睁眼看见的第一个人心生依赖，又或许根据她的评判标准，您生得好看，自动带入夫君角色。您啊，就依着她吧，千万不能刺激她，否则会加重病情。哎呀，她都是病人了，让她怎么了？再废话，你替她去死，好不好？您随意，您随意。像9千岁这样铁石心肠的人，确实不会在乎一个女子的死活呀。夫君，本都警告你，
再乱喊，就将你这兔子剥皮拆骨，扔到乱葬岗。夫君，是不是我哪里做错了，惹你不高兴了？你说我会改的，你别不要我。昨儿个还是宁死不屈的长公主，这会儿倒成了楚楚可怜的小兔子。算了，被喊两声夫君又不会掉块肉，忍他几日又何妨？本想结下花轿，让江心远写下退婚书，再将他杀了落得清净。可如今他失去记忆，将我错认成夫君，在世人看来是仓皇逃婚，移情他人，也算是阻止了他与国师的联姻。哼，正好死对头的未婚妻，本都偏要抢。我与夫君曾经很恩爱吗？为什么我都记不起来了呀？夫人，你叫圆圆，是个孤女。你与督主从前那叫一个伉俪情深，他为你挡刺客，你为他摔悬崖。最重要的是，你成了活死人时，督主花重金为你治病。就算你如今失忆，也对你不离不弃呢。原来夫君对我这么好呀，那我想不起来，就慢慢想吧。死对头今日怎么不来上朝？莫不是长公主逃婚，顿感奇耻大辱，向人间蒸发？今日正要宣布一个坏消息，国师大人看破红尘，遁入空门，已经决定隐居皇寺，不知归期。死对头被气得出家了，那死对头的未婚妻，家里那只失忆的小兔子又该如何处置？皇姐，你究竟去哪儿了？阿弟斗不过9000岁这个杀人。夫君，夫君，你回来啦！吃白食的废物，敢让他在这凄风苦雨地等9000岁，属下拗不过他，是他非要出来等你的。哪有做娘子的不等相公回家的道理啊？发烧了，谁叫你多此一举？这下着了风寒，到头来还不是烦着本都为你熬姜汤？快些喝了去。好，谢谢夫君。夫君，夜深了，要不要留下来？谁教你的？你还病着胡思乱想什么？本都可是阉人，你我向来是分床睡。死对头的未婚妻真是又呆又寒，这个吻一点也不甜。江心源入戏这般事，怕是将对国师的眷恋倾覆于本都身上了吧？但是就凭他一只装乖卖萌的小兔崽子，究竟哪里好？值得本都的死对头为他愤然出家吗？哼，换做本都可万万看不上这样矫揉造作的娇气包。夫君，安慰说你曾每日都为我簪发，给我收拾的可漂亮了。哦，是吗？对啊，全京城都知道咱家9000岁宠妻如命呢。夫君，我好看吗？好看，千娇百媚，娇然动人。那夫君的手艺是为我练出来的吗？不是，本都有个义妹，从前她性子骄纵，是个无法无天的小祖宗，本都不得不伺候着。哦，义妹啊，她在夫君心里好像很重要，不过见了我还是得叫声嫂嫂。夫君似乎每天夜里总是头疼，可他却会病忌医，这怎么行呢？小安卫，我要吃芋泥香酥鸭，要全京城最大的酒楼做的哦。大夫，我家夫君有病。大夫，我家夫君有病。细说细说，药到病除。我懂了，这准是夫妻生活不和谐呀。成亲了还分床睡，哪家夫妻这么生疏？你家夫君夜里折腾都是精力太旺盛。小夫人且将这依兰香带回去，点上熏香，包治百病啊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。可我家夫君是阉人呀，阉人也能行吗？夫君，你怎么就哭了？被本都一身煞气吓到了，还真是谈笑如初。我是心疼你，夫君，你是不是受伤了？你就算再金刚不坏，你也是人啊，也会痛的。好了好了，别哭了，那是别人的险。
你别担心，本都这就去沐浴更衣。血染玉器的小兔子有些可爱，这就是被人牵挂的感觉吗？来人，添水。又是你，瞧着胆小如兔，实则胆大包天。夫君，你身上怎么这么多疤？东厂提督满手血腥，想要别人的命，自然也要不把自己的命当回事。可夫君，人人都说你是残暴自衰的9000岁，我不知你的过去，甚至忘了我们的过去，但我总觉得你不似外表那般生人勿近，你也有铁石心肠下的柔软。你杀人如麻，却会为寒风凄雨中的离奴驻足，给他撑伞喂食。你冷血无情，却也会一掷千金，让街边卖馄饨的老婆婆早点回家。根本就没有你嘴上说的那样坏。你错了，我天生就这么坏，我杀过很多人，从小我就知道心够狠，手够辣，踩着尸骨步步登高，才能在这风雨如晦的乱世中活下去。我的过去全然充斥着血与恨，谁也不能救赎我，包括你。阿爹、阿娘、兄长、姐姐，不要丢下我，不要只剩下我。凤朝12年，世人皆知清流谢家深陷朝堂漩涡，满门17条性命只化作葬礼上的17个牌位，而年仅10岁的我则被主审此案的东厂提督杜善豁免。那时的我孤苦无依，满心仇恨。小谢英，认我为义父，咱家可以将你捧上高位，报仇雪恨。只要你肯做咱家手中只知杀戮的刀。杜善绝非善类，救下的孤儿不止我一个，他为我吃了蛊虫，将我与他们关在地牢里，直到我双手沾满血腥。这片灰暗之地，只剩我和另一个孩童相互依偎，也要进行最终的厮杀。杀了你的同伴，你们2人之中只配活一个，为咱家所用。义父，我不想杀他，我不能背叛。对不起，谢英，你替我去死吧。原来啊，众叛亲离，孑然一身，已然是我此生伫立的棋局。像我这样卑鄙无耻的佞臣，接近我的人都不得好死，所以世人远离我，唯独你飞蛾扑火，在这心疼我。你说你傻不傻？傻兔子，这般娇憨好骗，却遇上了我这个恶人，本都这辈子都不可能喜欢你。你若是见过本都真正的模样，一定会躲我躲得远远的。我们成亲也不过是有名无实，毫无感情。趁我良知还有一丝未泯，收起你的心，对本都敬而远之。我给不了你任何想要的未来。江心远，你可是我死对头的未婚妻，若趁你失忆让你爱上我，才是真的十恶不赦。昔日因为一份不忍，才对你手下留情，可将来你若恢复记忆，只会想着让我这个恶人下地狱吧。夫君，你说了这么多伤人的话，就是想赶我走，对不对？我才不会走呢。我知道，一个敏感多疑的人就需要一个推不开的爱人。夫君，你信我。死女人，你疯了！你的唇齿不对劲。夫君，我唇上的依兰香好闻吗？我知道你是阉人，可我不嫌弃，阉人也有快活的法子。我瞧着画本学了不少东西呢。什么东西在硌我？怎么这么烫？不对，夫君，你不是阉人。破碎了，凋零了，遗憾心却换不回，找不到一份你。像距离，泪水在深海缝隙，想着你就一直自己。我哥呢？他向来最宠我了。你们2个守门的石狮子，还敢拦着本小姐？我以为自家9000岁夫君是个阉人，直到那日在温泉里一夜春风之后，才知他有使不完的劲儿。
我与他霎时仿佛新婚燕尔，生猛之余又多了几分羞臊。日子在慢慢变好，可不曾想他那传闻中的小青梅回京了。杜青青可是督主义父的掌上明珠啊，咱家9000岁的后院不得起火呀！一个是失忆长公主，一个是青梅小义妹，孰轻孰重啊？我呀后者，毕竟感情可得分个先来后到。给夫君做一碗芦笋汤圆，以后都要团团圆圆的。哥哥，那女人是谁？她为何唤你夫君？你只能是我杜青青的哥哥。这事要是我爹知道了，你猜他会怎么扒拉那女人的皮？够了，本都与他绝无可能，不过是养在府里解闷消遣的玩意儿，何须当真？是否重逢缘之人，不吹星子渐梦，心只一颗一浮他还如何返？落叶有生命周转，解不脱是情宽，似说书是2年执着一瞬。我就说嘛，哥哥向来不近女色，怎会为你泼气？原来你是个患了癔症的疯女人，你甚至无名无分，跟我比，你还差得远了。不是的，我没有患癔症，我跟他成过亲的，他是我的夫君。自作多情，你跟谢英连婚书都没有，你连自己是谁也都不记得了吧？这里没有，这里也没有。这婚书到底去哪儿了？若我与他是真夫妻，为何会没有明媒正娶的婚书？不能自乱阵脚。有了，去官府求证。小安卫，我还想吃芋泥香酥鸭，快帮我买吧。哦，天天吃，真是大馋丫头。小姑娘，你大费周章就为了看什么婚录卷宗？本官告诉你，9000岁从未娶仙。若说他与谁最有可能结为连理，那只会是他的小青梅杜青青啊。本都与他绝无可能，不过是养在府里解闷消遣的玩意儿，何须当真？我家义兄见你失忆，为了不让你受刺激，这才答应扮作你的夫君。也因他仇敌无数，你便顺带当了我这个新奸宠的挡箭牌。你无媒无聘，无名无分，还我而已，谁当真了呀？原来不是假的，却不堪情染，不是假的。我跟谢英根本就没有过去。记得那是云淡月真海，这如今你分自眉山。等等，那小姑娘眉间一点殷红，怎么像极了昔日逃婚后音讯全无的长公主殿下？谢英，你怎么了？这是他第一次直呼本都姓名，竟不再像从前那样温言软语的唤我夫君。你有没有想对我说的话？比如，你其实不是我的。不好了，9000岁杜青青的。谢英，别走。如果我要说的也是很重要的事呢。本都去就会。他的事情是第一位，而我的事情只能排在第2，所以终究是亲疏有别，连这片刻的时间似乎都成了妄想。走了就别回来了，门缝我都不给你留。既然我与谢英是假夫妻，那么暗卫口中有关我的身世或许也另有玄机。我该去寻找我的记忆了。谢英，从今往后我再也不信你了。奇怪，本都是哪里惹了这小兔子生气，一连几日都对我爱答不理。 9000岁若是换作从前，没有利用价值的人，坟头草都几丈高了，哪会在意一个小姑娘的喜怒哀乐，还想着哄人呢？哥，他终究是个患了癔症的可怜人，不如带他看海散散心。本小姐向来喜欢看海，只因大海既能风平浪静，让人忘却前尘恩怨，也能波涛汹涌，吞没一个人的痴心妄想。有的男人永远都不可能属于你。疯女人，记住没？哦，我懒得与你争。你若能将9000岁牢牢抓在掌心，纵使抢了去，
我也无话可说。疯女人，你怎么推我下海呀？哥哥，快救我呀！糟了，我不会水。谢英，一个是微不足道的失忆假期，一个是情同手足的青梅义妹，傻子都知道怎么选。可心中即使知道答案，却也希望谢英能做出意料之外的选择。只是杜青青，果然如此，夫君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喊你夫君。从此君相潇湘，我相情，我不会再喜欢你了。果然如此，夫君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喊你夫君。从此君相潇湘，我相情，我不会再喜欢你了。我们成亲也不过是有名无实，毫无感情，我给不了任何你想要的未来。他不过是养在府里解闷消遣的玩意儿，何须当真？杜青青，还不快去救他！别以为本督看不穿你的小伎俩，你水性比我好，装什么柔弱白莲花？快跟本督一起救他！他若有事，你就给他陪葬。本督说到做到。知道了，这么凶干嘛？不选我就算了，还撺掇我救情敌，这不是羞辱人吗？9000岁这是疯了呀！他曾在水牢备受折磨，向来惧怕幽潭深海，可如今不懂水性，还跳海救人啊！废话少说，还不快捞捞我们家督主，别淹死了！这小姑娘怎么这般多灾多难？前脚坠崖失忆，后脚又落水昏迷。这小姑娘怎么这般多灾多难？前脚坠崖失忆，后脚又落水昏迷。我想起来了，我的记忆都恢复了。原来我叫江心媛，是凤朝长公主，不是与9000岁伉俪情深的小娇妻，而是与9000岁水火不容的死对头。梦醒时分，就该曲终人散，各归各位。圆圆，你醒了，可还有何处不舒服？不好意思啊，9000岁，脚滑了。谢英那般厌恶我，一心只有她的小青梅，却为了利用我而假扮了多日假惺惺的夫妻，真是难为她了。哼！可如今本公主不能打草惊蛇，得维持假象，在暗中找机会送出自己的密函，才能全身而退。只是谢英，本公主怎会让你过得称心如意呢？夫君，瞧，这是我亲手为你做的布鞋，试试吧。挺好的，心领。夫君，这是我亲手为你熬的鲈鱼羹汤，你尝一口，不要辜负妾身的心意啊。够了，本督消受不尽。一连几日，本公主费尽心思让死对头活在水深火热之中，又是让他穿不合脚的鞋，又是让他喝过敏起疹的鱼汤，可却不曾想，他竟对我这些小伎俩都照单全收。这谢英莫非是个受虐狂？对了，夫君，青青义妹去哪了？我听下人们说，她与你情谊甚笃。夫君若有心纳她为妾，我也一定会风光操办的。杜青青自那日将我推下海，就销声匿迹，想来是谢英不愿追究。哼，真够护犊子的。圆圆，本督此生唯有一妻，除你之外，绝无二者。哦，骗人！本公主才不信你这嘴毒心黑的9000岁，谁爱要谁要娶。后来我终于找到机会，召来信鸽，联系暗桩。不好了，9000岁，如今督主府被羽林卫包围。哈，这来接皇请回家了。谢英，这些天你与我玩过家家的游戏，好玩吗？可本公主觉得不好玩。承蒙多日关照，这巴掌本公主赏你了。承蒙多日关照，这巴掌本公主赏你了。谢英，你是不是很好奇本公主是什么时候恢复记忆的？其实这一切都有迹可循。
难怪你曾对我的真心弃若敝屣，痛斥我的痴心妄想，还派人将我严加看管，不许我独自出门。原来我竟一直活在你编织的梦境之中。谢英，谎说多了就圆不回来了。不日本公主便要去寻回我那遁入空门的未婚夫，与他完婚。我们本就是宿敌，我想杀你，你同样也想杀我，只是这一次是我输了，但下一次我绝不会再输给你。江心远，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黄姐，你都饿的吃了3碟酸梅糕了，是不是那死阉人克扣你伙食？可你还胖了不少呀。只是近来胃口不佳，想尝点酸甜口的。莫非是失忆后遗症？传御医。长公主这是有喜了呀。谁的呀？黄姐，谢英不是东厂的人吗？那个没剁干净。罢了，督主虽然嘴毒心黑，却实在貌美。哼，去父留子又何尝不可？后来全京城皆知本公主追夫追到皇寺里去，让国师还俗，与国师重修旧好。听说长公主与国师重逢后，当即晚上拜堂成亲，佛祖见证，婚事从简，直接干柴烈火，同床共枕，成了一对俏鸳鸯啊！哎呀，督主为何不又去抢一次婚？别提了，你怎么净挑气人的讲？你瞧瞧，都把督主气得心绪不平，恨不得挥刀自宫了。他都好几日蹲守皇寺了，谁知长公主对他甚是提防，不仅对他闭门不见，还扬言老死不相往来，唯有刺客往来不绝。够了，都闭嘴！疼，钻心的疼，心里已经激动的快要发疯了。可像我这样苟延残喘的佞臣，确实不配得到圆圆的喜欢。9千岁，你体内的蛊毒近来发作的越来越频繁了，头发也变白了。是那老东西给的警告。儿子近来很是不乖呀，竟对咱家阳奉阴违，不仅只杀有罪之臣，袒护有功之臣，甚至还放过长公主，没杀了她，也没能阻止她与国师联姻。是义父的蛊毒在你肠子里钻的滋味不够痛吗？你明知刺过最痛生老病死，若无解药，先会一夜白发，容颜老去，而后疾患绝症，缠绵病榻，最终便是被虫吃掉整个身子，只剩白骨。是，义父，儿子知错，还请义父赐药。罢了，这是这个月的解药，这一回咱家便饶了你。若再有下次，你应当就不是现在这副年轻的容貌了。你呀，可是咱家寄予厚望的接班人呢，咱家还等着你来日登基，让咱家的女儿当皇后呢。既然幼弟势力渐大，事到如今，唯有杀幼弟，篡皇位。一切听从义父安排。对了，青青去哪儿了？她最近怎么没跟在你身边？青青很好，有我照顾她，义父无需担心。谅你也不敢苛待咱家的明珠。是该去看看她了。明明那天本督警告过你，却执意触碰本督的逆鳞。是你啊，不让本督省心，竟还自导自演，将他推下海。海水冰冷，本督便也让你尝尝坠落深渊，一逼而亡的滋味。你怎么能这样对我？是你说你不喜欢他的。对付你这蠢人，要说真话吗？可你千不该万不该的是，没将本督最重要的那句话当真。那晚本督已与你说过，别动他。可你怎么就是不听呢？谢英，
疯子养出来的自然也是疯子啊！毁尸灭迹的事，本都向来做得很好。你放心，等将来，本都还会将义父这狗子也杀了，送你们父女团聚。啊，至于我孑然一身，早就不在乎自己的命了，只唯独还念着他。江心源，既然我的结局注定不得善终，那我就用剩下的时光为你扫清障碍。本都成全你，唯愿你有一心人，白首不分离。春去秋来，我虽在黄色养胎，却也不忘以国师身份与谢英在暗中针锋相对，直至瑞雪兆年时诞下一双儿女，大儿子取名为瑞瑞，小女儿取名为雪雪。随后世人只知长公主难产而死，死在了国师最爱她的那一天。国师悲痛难忍，带着他的棺椁回京，亦决心振作，重返朝堂。别来无恙啊，死对头！这是月月的亲生骨肉。哼，9000岁见我如今孤儿寡妇，你可满意？当年你曾在我面上咒过长公主，说她是个命不久矣的病秧子，如今一语成谶，不就如了你的愿？我与长公主天人相隔，好在她留下一双儿女，慰藉我心。擦肩而过的瞬间，我竟瞥见谢英那一滴滚烫的泪滴答在地上，她那般魂不守舍，双眼猩红。或许有那么一刻，谢英也记起曾经有位一直温言软语喊着她夫君的小娘子，只可惜都回不去了。不久后，冬至日上，凤朝于雪山天坛上举行盛大的祭天仪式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按照惯例，历朝帝王都要攀阶置顶，闲杂人等不可随行。我则在山脚之下静候佳音。谢英，整整1年了，咱家要你刺杀幼帝，你却推三阻四，什么时候你的办事效率这么低了？这一次天坛刺杀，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。义父放心，很快这一切都会结束了。不好了，长公主，国师大人，小皇帝在登阶的途中遭遇刺客，如今生死未卜。什么？快领兵上山，我要去寻幼幼。谢英，会是你吗？已经对一个孩子痛下杀手。9000岁，你为什么会救朕啊？大家都说你恨不得杀了朕。不为什么，只为你是长公主最为珍视的亲人，臣定当护朕。义父放心，很快这一切都会结束了。谢英，你竟敢啊！本都有何不敢？义父年迈，该由义子送终了。你是杀公主，你永远也别想戒掉你身上的孤独。皇姐，9000岁好像没有咱们想象中的黑心。陛下，您没事就太好了。可国师大人为您进山了，恰逢天寒夜深，雪崩而至，怕是凶多吉少。分头行动，速速去寻。纵使万分不待见死对头，可他终究是他的心上人，还是他孩子的生父。出九，出九！谢英，我在这儿。雪山塌陷，受了伤，动弹不得。原来本都的死对头与死对头的未婚妻一直以来都是同一个人，我竟还吃尽了你的醋。针锋相对是你，古灵精怪是你，娇软动人也是你，从始至终都是你在牵绊着我的心神。霜雪赶上梅风，请最后听见感情浓。平生未受爱与恨，昆明也没如
我竟然是将死。不白我后白红尘，赠你百年之来春，待我老矣苍茫一转身。啊，你是说谢英救了我皇帝，也救了我？他既看见了我的脸，定发现了我的身份，也知晓我在戏弄他。可他不是一直以来视我如仇敌，为何没有趁我病要我命啊？长公主，你瞧画本上都说死对头是相爱相杀，你们是不是？胡说！明明他很讨厌本公主，不行，本公主要跟他说个清楚。可自那天起，本公主再也见不到谢英，只听闻她将东厂兵符赠予幼帝，从此东厂为皇室所用，而她则当上了闲云野鹤，隐居于世，不再踏足朝堂半步。从前是我躲着她，如今倒成了她躲着我，直到我收到了谢英的遗书，方知她早已决心赴死，永无归期。青青亲戚，吾有3回：一回欺瞒于亲，行径卑劣，妾倾深情而负之；二回冷落于亲，情意未察，令亲黯然而心生郁；三回护情不周，遭逢蛇蝎，知情落海而身心伤。谢英此生错了太多，本无益于世，奈何遇见春风，得见花开，已是万幸。如今只存了一点私心，唯愿殿下春季夏安，秋岁冬喜，经年后还能记起曾有位黑心肝的宁臣将谢英。长公主，都主自斩杀杜善之女那日起便存了死志，他体内蛊毒愈发猖獗，世人皆骂都主罪大恶极，可他身为阉党鹰犬，却恩怨分明，赏罚有道，从未行过伤天害理之事。但现在他真的要死了。安慰为我揭开诸多晦涩不明的前尘往事，我方知谢英并非面上那般冰冷无情，他不过是杜善手中沾满鲜血的利刃，早已身陷泥沼，却始终心系于我。我与他因利相遇，因恨纠缠，终因爱深陷，因情挂念。一定会嫌弃吗？大抵是从何时起对他动了心，似乎是从一开始的百无禁忌，杀伐果断，再到后来的浑身血腥时，竟怕脏了小娘子的眼。9000岁什么时候这么骚包了？特地拿帕子擦干净身上的血污，还熏了花香。就是以前也不这么讲究啊，时常穿着圣人的血衣，将隔壁小孩都吓哭了。家里有只乖乖娇娇的小兔子，见了血就会心头埋怨，本都不得已讲究一些。从前本都不觉那样娇气的姑娘家，怎会让聪慧果决的死对头为情所困？带着探究，我一步步接近他，自以为那长公主是高高在上，不食人间烟火的小观音，可如今天上月已是眼前人，她成了满心满眼唤我夫君的娇软小娘子，这叫我如何不怜惜，如何不动心？或许从那天我对她手下留情，将错就错以后，此生的宿命就注定了为她流转。自己阴暗潮湿的人生亦能窥见春色撩人。我贪恋这份来之不易的温暖，却又开始不安，惧怕着他得知真相后弃我而去，惶恐于我这苟延残喘的亡命之徒何以护住心尖上的人。因而甘愿为他争口样，一次又一次。原来像我这样奸佞狡诈，从石堆里爬出来的卑劣小人，竟也会学着为一份感情至死不渝。我这辈子除却仇恨，为谁而生，为谁而死，我浑然不知。可如今却有了一个他，为他甘之如饴。夕阳，原来人之将死，为梦见最想见的。夕阳，梦你大爷的！你还有一口气呢，别给我装死！有病看病，不准气疗！
本公主告诉你，你那点破事我全清楚，你对我心怀愧疚，你就该给我好好活着，一辈子给我当牛做马，想方设法的去补偿我。你还要给咱们的孩子当奶爸，给他们喂奶换尿布，这些通通都要你干，听见没有？后来本公主带着谢英走访大江南北的名医，日子流转，她的容颜也一天天老去。曾经权倾朝野的9000岁，如今却成了白发如雪的垂暮老者。我心痛难抑，悄悄将屋内的铜镜尽数收起，生怕他瞧见镜中的自己。每日老去1寸，直至垂暮，臣妾不知让你目睹臣这般容貌，是福是祸。公主殿下可否答应臣，若朕离世，1日后定要寻个比臣年少时更俊美之人，否则臣会心有不甘。谢英，少来装可怜，本公主偏要从阎罗王那里将你抢回来。我跟你针锋相对这么多年，争到现在我什么也不想争了，我只想向上天争一个你。我说过，我不会再说了，就算是孽缘，记忆纠缠，但便生死不离。而你像风一样，让我怎样捕捉你？留给我的世界只剩空洞和回忆，爱你融入血液，如何剥离？我怎样去逃避？许是上苍怜惜，谢英的不治之症竟真有转机。本医仙查遍古书，终得破解之法，只需以亲生骨肉的一滴指尖血，就可引出他体内的蛊虫。你俩要不抓紧生个孩子？喏，这不就有现成的？经此一劫，我与谢英发现，在生死面前，一切都是小事。我们比旁人更懂得珍惜每一寸光阴。只要我们在一起，无论何时都是良辰吉日。遂第2日，我们就以寻常夫妻的名义成亲，决心隐居，远离朝堂。王姐，这是我为你准备的嫁妆：1万两黄金、锦衣绸缎、玛瑙珠钗。这些年你为我而活，余生你要为自己而活。佑佑永远是你的后盾。姐夫如果欺负你，朕就抄他全家。不对，就抄他一个。对了，你们拜完堂，下一步要干什么？下一步，小兔崽子不准偷天抢脚，出去。从前我为扶持幼弟，收敛脆弱，竖起浑身尖刺，在朝堂上苦心筹谋。如今我终于能在心爱之人面前尽数展露真性情。这世间再无长公主，亦再无9000岁，有的只是江心媛与谢英，一对冤家夫妻。王姐，你一定要救我呀！不是，能不能等我走远了再亲呀？真是的。待你身影沉默痕，幻影浮上虚幻，乌云最先播一声，才开春秋浮沉。待夜色漫过未干的提灯，忽然听到是谁的口吻，你写晚来风，与我相认。